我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最新款的百家乐设备，百家乐作弊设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没发牌之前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哪一家最大，同时呢，也可以控制，想让庄赢就庄赢，闲赢就闲赢，和就和，任意控制。把把都可以控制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，随便切牌。我们将牌洗乱、切乱之后，放进牌圈里。放进牌圈之后呢，我们立马想要控制让谁赢谁就赢。我们现在开始。我现在要庄家赢，我们来看一下 ，Bank Win， 闲，庄，闲，庄，先补牌，庄家赢。现在呢，我们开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再来看下一局，我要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下一局一样，我们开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下一局 Player Win， 我们开闲家赢。我们要闲家赢 Player Win。准确率呢可以达到100%，控制率呢也可以达到100%，这样让玩的人呢必输无疑。好，我们现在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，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与我们取得联系，谢谢大家。我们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百家乐这个透明牌靴，这一套设备呢是可以提前知道开庄、开闲、开和。没发牌之前就能知道的了。百家乐通常是8副牌，我们现在就随便拿几副牌给大家做一下演示。先洗牌，我们将牌洗乱，对吧？我们先将牌洗乱。洗乱，切牌。切完之后，我们将它放进这个牌靴。放进牌靴之后呢，我们就立马就可以知道这个结果了。现在的结果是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我们看一下，闲补牌，庄补牌，对吧？闲家6点，闲家赢。再来看下一局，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闲家9点。再看下一局，庄家赢 ，Bank Win。庄家8点。再来看下一局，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
下一局庄家赢 ，Bank win。庄家9点。下一局庄家赢 ，Bank win。庄家5点。下一局庄家赢 ，Bank win。下一局闲家赢 ，Player win。对吧？闲家赢。下一局